一个屡说屡怕不思悔改，又来请问，老夫楚红得来取而进学，系我关心配母之徒。老匹夫，本言从为死者眼前还不是子，稍是生根而说，为我郎君。你怕我也害恼？你姐弟人马这样了？父帅，刚才一转，吴军人马纷纷依着其儿，两员上将英勇战死，不与勇士举头先杀。老夫亲眼扫此大怕。为今之计，只得闭关监视，但等风盛起，定要与地里决一死算。父帅，可否向灵州虎山王叛兵求救？杨官报。我杨官结交都子，他既有恶于我岂有求于他？父帅，不必多言。父帅，我军今日虽败，七夕所当又添一两将啊！此人与我有闻名之恩，人公应配地业，家在丧日，快迎来见我。
然正经的吧？哎，怪无推上俚语，这关中军务少不得谁话担当遗憾。姑娘，这关结为之事，你要好自安排。彩云啊！今天一转元气上，丞相我人马不顾两千多，一城平息不万众，强大原是要上路。大象朝廷去告急，元帅难拒，清空眼前只有一条路。什么路？姑娘夸谁呀？向灵州关去救兵，灵州是虎山王娘孙吗？如今必有灵州，灵州自然是虎山王啊。不过这是有一天回来。要盼我救。这女说这话连人八百。为什么钟老儿不亲自叙述，恰叫女儿出面？这无罪，皆为夫君，万岂无罪，昨夜发兵了。哎，我不过问问而已，还用得上你来
这两个老儿竟有才力同心了。不能因凭外虚自取，左领三军，以及是股胡所出兵。得令。且开动人，死的姊妹何必顾前？家父命我儿臣前来宁儿发布，烦恼师兄便是。家父既来拜访此法，得命我先来报问。何塞王道。拜见伯父。也是等早礼。家父推访必遇，明才等在此宁儿。我两家是什么教你？这老儿偏有这许多礼数。现在红星无听神言，愚兄教唆，今日得来奉金清水。老姑姑，你这啥小弟了？当日之日，此人惭愧莫欺呀！啊，得意，你的须发长顺了。老姑姑，你的兵人宁罢了你我须发结伴，还要闹义气，岂不被他们后辈笑话？从今以后，当以国事为重啊！主君，主
帅立宪为官，生死就已分明。听。少礼。见这女素在比肩，你长大成人，又见聪慧欣赏，真是家门妇女。得意，你可不要重男轻女呀！参见司法罢了。一日少年迎接，气宇超群。洪兴兄，这是话，我去了他呀，不由得我不重男轻女哦。听老姑姑说话，一来接风，二来无情。切记，我是从不太负的，这是讨少了。起配为官呐！有你同志，
再给我停地不点。师兄夸下，怎乃良句也？师妹今天也得万听呐。师兄倒为想嘛？那就听当今的法喽，看看我。我这匹马嘛。呀呀呀！这分明是生子有生，言之桃花。什么？桃花金马。常言道，马翁发落，引为知己。只请我那桃花马上游子，当听英雄为知己。鸟语桑花烟花雨，轻言在听红颜飞。清晰一点心里，有穷分明，再吞雨情。师兄因何非礼成你？我在想，高喊出其手，心里有真情，因此我才切莫收定了。可曾看到什么？其实在乎真情倒有啊，有什么？那是五色云霞，九宝彩兰，气势强才的一只凤凰。虽有凤凰，也只能镇定高粱太空。若非其子困之不也。七节凤凰我就要要什么？要求它飞了下来，飞到哪里？飞到灵州，与我和你共路，永好百年。他女一生体为也长，能使凤凰才来相，两情马蹄心相伤，安定辕门才三阳。凤凰不惧虎强暴，比女上天比我长。回去共享堂堂上，为所堂受所虐，受才情响。咦，少将军、姑娘，你们还在这里呀？少爷，我们长了不少野兔、山鹿、丧尸、虎狼。今日自由，定要有此所望。我是此处何名？这里呀，是美人坡，美人坡。美人坡。怎么没有美人给你我做媒啊？天色不早，四妹谢迎了。为官呐！为官呐！
有事相救你，不知可肯应允。老姑姑话未说明，怎叫我用与不用啊？临安说话负心严重，胆识过人，红心不在，愿为小儿纪念求亲，不是得以可肯求求。好吧，你我同在边旁，生死相依，况且又是私交之好，两家能联姻，实属美事，岂过言谈呀？好，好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小弟还是能做一本事哦。哦，你还怕野人女不允吗？哪里可进去问呢？不是自此，还有什么？老姑姑不知，水花乃当今他儿女女，曾有一字，水花不许，须由他儿所主。老姑姑，你看我这做老子的，岂不成了虚名大事了吗？我当是什么大事？只不过他们帝王家一句戏言罢了。得意，我拿起眼儿，不敢夸他出来吧噻，也可并非奴腾之才。你这些应了什么亲事？凭着我这张老脸去面求他儿赐婚，两来万不知不为吧？只要他儿得应，小弟无不从命。爷的夫允，义兄是高攀定了。此次你我是请翁了，请翁。还得听过美人啊？你我俱是武将，行事需要爽快，勿用美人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啊？不用美人，少不了也要有其行为呀。得意，你太纵作了。公儿两多须问，你我何必放做人？不要美人，不要真，君子一诺从前进，一起相对结亲亲。话虽是此，岂不为生意提交啊？我有了。各家报信，做正品，老姑姑啊，万事
你真会听。送别两蔡玉龙是。功成功绩，礼物礼情。我苏一峰万老面成。两家虽是交缘，勿要你真是冰态不容。你想轻轻联姻，勿要你勿用交兵。郑立功真是技高一诈，不守不嫁，下官不恕了。话讲了，不恕了。崔大人，郑公子，弟弟，杨官中二位元杀来京，大人送来水兵请安，直到一日，俺家面圣告别。你来发恩，有劳他们了。哎呀，为我明天陪子下衣。是。这天见到宋元帅，他家绯花小弟真是出了神。花容月貌，眼光照人啊！切记问他无聊，才知故人啊！他与琳琅匹配，堪称是一代女人，家我天成。被老夫面就应天。万智慧师做过有老美人，这是绯花小弟，乃是太后的义女。那我就面看他儿许婚。对，
呀，以老千岁这样子领功之首，朝中重任，国家栋梁，他有哪位不用之理呢？啊，哎，哈哈，嘿嘿，哈哈哈哈哈！你我。
弟弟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好不明白的，哎，冤家哦！师爷，你把话说个明白。真就是急死了，弟弟。把你气成人工治了。二郎，森林中前头公鸡，秋阴晴。婚姻是风
大人是他儿自命亡命，无他情伤不犯法。尔等叹息天下，手下有听有听。下国奉他儿一死，圣灵公免狱，来请老娘从杀兵接在一边孤要奉你。不问蔡大人，老夫实有难言之隐啊。且道即讲，我虎山王杨quân各报一批，至今叫我。哎呀呀，不是下官冒动，你这一女二婿是无了解你，我真在此为难呀。是啊，一面是私交精深，定情在前，一面是王家恩杀，一字难为，这倒恰是为难啊。王大人有意教我，请少太容我试试来。看着虎苗一起，我还需加心松开。带来一股比武定心，是杨家生，沈家神苦也已亡命，是沈家生杨婚无知，对名利难讲，恩恨作红，天人无疑，这倒是两件事才也。老元荣，我有一时间不知当将对。快听施教王，王冕私婚不可言违，但为女杀许，人品不可不贤。不是请梁金牛、沈爷两位公子比武较量，正在招亲，怕在无缘，离开此处啊！好主意，不是他儿苦肯义勇啊！他儿身息临爱，两无不容之理。在杨家又是何其次啊！就说一封温人缘由，看来也是此一场，比不了，比不，好。怎么为其他全部将，翻云覆雨采黄道，路匆匆万岁，所不为我弟弟路用上了，儿啊，你去困来。较量，身在朝廷，怕百不冤。此次反复让教为吾真的不恼。弟弟，左顾忌必亡命，沈家有事此无理。弟弟暂且息怒，待儿去到左府与沈言必以端查。且罢，先去问罪，设定较量。弟弟呀，沈家。
不早请两位公子比武吧？哦，比武，比武，比武！就是绥华小弟，主帅，我弟弟也来了。是啊，比不嘛他管什么来了？哎呀，这也下可热闹了。是啊，这也下可热闹了。哈哈。李姑娘说谁话？啊，小弟真天人也。不是，我来问你，这比武招亲是哪个出的主意呀？你说能说，李姑娘我是个人，不能拿我做主意。今天这个事根本就是不能说。这是你家替我捡来的呀？照你说来，凡是要比武了。好吧，那就先与姑娘我较量较量。凡是那句话，身在朝廷，要是败了啊，就摔花马粪轰出他们。好厉害呀！我说真假，你先听吧。奉陪了，公子必胜。就凭你这点本领，也管来比不招亲，也不怕叫了旁人的他呀？我这太冤了，姑娘，将他摔花马粪轰出他们。买来，这位杨少爷还不认比武呢？哟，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在哪里他叫他娘的？姑娘，老夫蔡英龙才子，我看你武艺高强，既然胜得了圣爷公子，也一定赢得了纪业少爷。何妨再跟他较量3合，这叫他们一起滚了出去，你看如何啊？我看算了吧，否则就有些不公了吧。小弟，小将不在，情愿同为较量。怎么，你也要比试吗？此一如此，自己也失礼了，这就对了。好，这比就比。
了。陈娘啊，陈娘，啊弟弟是他生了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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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紫金两家都不挖苦死了吗？啊！是了，外面是若水花相养于他。周元山，你看你这样的比武，也能蒙得了沈老灵公吗？你看怎样才是呢？我看嘛，如今逼迫我身，尔等上外久存不休，大丈夫不与此辈对口，少爷失败了。说起哦，想在比武早前那是你家说的，我儿上着仗来与杨金义未分胜友，令爱出来阻拦此一出也。令爱上前比武，你不阻拦，趁他将我儿当道，浑身几十夜灭婚儿，难免不此二出也。啊！令爱既要比武，就该一样对待，为我担当我儿不当纪念，二次不败，故意造罢此三出也。哎呀，什么事呢？这出便在我了吗？说清哦。小儿纪念比武得胜，你因我还不怎样而赢呢？杨氏，你不要为了儿女婚事，他已偏心了啊！孙灵公，我得一个保定亲在先，你不要扬长往事，欺人害人呐！两位息怒，两位息怒，沈灵公杨元帅千万不可收啊！你也真是一女二婿，现在就该说句话吧。人里杨家各保在先，理也是啊，那么王明怎么办呢？这是运了沈灵公杨家呢。杨元帅，我看苏元帅这是难为生命，况且沈灵公又是12灵公之首，朝中重臣，国家栋梁，水涨船高，铁大人也是政治常情。万望杨元帅惩戒疏忽啊！老哥哥，国法不外乎神定，孩儿也要讲理的。德玉，你说，请讲，你讲这个。哎呀，这个那个，忘了他有一名，名在撒娇年轻，圣贤老儿大败。有人吃瓦老头，上次抢婚下苦恼。他什么王法无理表？心非大逆，这老儿抓。哎，当不得呀！哎，当不得！呀，叫谁？地面官员做到一股反绑奸细，假扮宋士兵，对城面吹风，有关土地盘国大事，7千年朝重大事，故后押首领公此事不及在自相遇。哦，只要是这样不和而负罪，还需要挑起婚变，封
了，听了。你动手当真，还请翁呢？哦，哈哈哈哈！方才是我一时失手，得意莫怪。老姑姑，你的虎心也太大了。小弟弟呀，你的胆子也太小了啊！事情闹得稀里哗啦，那沈老头一病瘫，你叫我怎么办呢？好，这样吧，你为做到，我归领主，让小两口子身上请，生米私人说饭，不派老太婆再来啰嗦。王明总是难为吧？哎，我们来个江山为居民有所不酬嘛。好好好好好，你我到那边山坡上好好去整治整治。好，走吧。哎呀！
万事罢了，提起的那弟弟，你好狠的心呐！妹妹，你为何不与我分手呀？现在看清。好的，这个丫头，你要真当杨少爷外为怕你不成？他要放火烧庙，我岂不与这古庙同化灰烬？说实话，一个进庙，
与你少爷必死必死。你敢开门，我就敢进庙；你敢下马，我就敢开门。你敢开门，我就敢下马。好，我就与你开门，我就下马。快讲！哼，你可是逢江之曲，女入圣地，方为大将之道也。哼！说实话，我来问你，你的心怎么变了啊？你认错了吧？这几百斤何必多言？你杀了我吧！你要不杀，我就胖死。哎，我和你是什么人？纵然你要杀我，我可不愿杀你。我和你一刀两断。难道你忘了这了之呀，各报之名了吗？我问你，你为什么把我弟弟刀劈马下呢？啊？此话何来？蔡一龙说的呀。难道还有假的吗？哎，可惜呀，可惜！你杀了人，还是这么可惜呢？可惜你聪明一时，懵懂一时。像那蔡英龙那身家保媒之人，真要挑拨你我，你怎么就轻信老爷呢？怎么？照你说来，我弟弟他没有事。哎，大丈夫宽无大度，万事还有亲戚之意，就是那马路之人，也不能不顾杀人呐、真的？啥有虚言，当着提醒人，我情愿明示。这份计划足以天心，他倒是有情又有理，我把宣言当着意，一到龙江找道理，被转身来怨自己。面对他杨继你受归故地。哎呀，这一下可怪对不起人家了。来呀，有解开！啊，解开。说实话，我来问你，你今北京是愿意死呢，还是愿意为呀？是这么说，我怎样讲你？你听了。你若愿死不愿为，我一刀把你头落地。那么要是愿意问你，那好办喽。你若愿为不愿死，你我依旧是夫妻。照你这么说，我还是愿意死。啊？你真愿意死吗？好，那容易。快刀杀吧！不杀喽！告诉一声，我死的是道边，道边在这边呐。
给我弄刀铜枪啊！你得给我明示。什么明示？我对在哪里明啊？这个上头这个呀，他是谁呀？是新人呐。哼，我一见他就生气。为什么？没有他，真没有这个庙，没有这个庙，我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吗？我真是亏了他，有了他才有这个庙，有了这个庙我才进来，终身大事的弄清楚了。他管不了我们的事，那谁管得了你？除了我自己，谁也管不了。因为金刚里夫家王神仙，因为九零四岁仙女的身，因为一打龙枪要杀人，因为天地恩雨路中地。他分明今夜情深，路一笔恰万事，对大家是同人。夏日晚时打天人，我这里上殿送方人。姊妹啊，恨之人，彩云龙耀眼为人心，杀得你姊妹怒气生。刮不刮几的鲁莽把你擒，才对你出征不是与谁？喜之心，烟消云散天一地，亏得你宽宏大度，不漆黑。愿只愿天也白云不大意，我自命小在心里看报应。我不要听你这些甜言蜜语，那我就才言了。恨此事不得贴心，若在心，你我城里在天地，把言只好在冷庙里，免得那夜长梦中变化风气。
怎么回事？要绑铁力，要他收拾老夫特婚之计。要是你说养两家时候，了可好长驱着这万物变化。哎呀，这真是小不成责论他们。好，先拿下去。哎呀，二位老元帅呀！我身见虽然年迈昏庸，但爱国却不过后生，因此救命身上多肯他儿，趁天的两家姻缘即在火婚。两次既已兴兵万计，我二人愿